高入有了，直接先吃个果冻，解解压。嗯，它掉下去的，它有点不牢固。真挺好吃，我不说话，但你们要说我了。安心当个吃货。好好吃啊，但是我想吃的夹心，夹心被冻住了，就这一块。听到没有？下一个视频我们来挖挖看啊。